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始，一个月八首新歌，谁与争锋啊？以往呢是忙着记歌词，如今呢是忙着记歌名。热情的声米说：“踏歌而来，你一直在唱，我一直都在听。每一首歌都让人有惊艳的曲风，能够给人不同的新鲜感。这样的实力歌者，谁能不爱呢？这位实力歌者就是周深。冬去春来，百花齐放，周深与钟汉良、李现、王丽坤、秦昊、陈伟霆、迪丽热巴等众多明星亮相春晚彩排现场了，这引起了众多的网友和粉丝们的极大关注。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呢？春晚彩排众星云集，可热闹了。无疑，周深的春天已经太于辽阔了。周深的《天籁之音》和着梦想的旋律和节拍很精彩，空灵婉转，深迷的耳朵就这样不由自主的在春天里边支棱起来了。踏歌而来，乘风破浪，海浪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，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，大鱼在梦境的缝隙里游过，凝望你沉睡的轮廓，看海天一色，听风起雨落，执子手，吹散苍茫茫烟波。这样的意境太美了，这样的歌声太让人着迷了。大鱼的翅膀已经太辽阔，我松开时间的绳索，上心已经记不清听了多少遍大鱼。难怪声迷们会这样说，周深的歌声都是超级好听，越听越好听。听周深的歌呢，就是一种幸福，享受天籁之音就是一种说不出的快乐。果然上心呢，真真切切的享受到了这种幸福，这种快乐。尤其是春天里听歌呢，更是无言以说。更让声迷感到幸福的是，周深的天籁之音更新的太快了，喜大普奔。声迷明显的感觉到今年听歌呀都跟不上发歌了，高产的深深每一首都是精品，循环播放听不够，每一首都是超级好听。周深真的是宝藏男孩，堪称是音乐界的劳模，杠杠的，质量呢也是特别高，太让人佩服了。看着如此快的发歌速度，声迷说，我和我的小伙伴都惊呆了，弱弱的问一句，这样励志勤快的音乐界劳模，我们做朋友吧可以吗？踏歌而来，花开梅香，春天的景色里剩下燎原的长空一片，正如周深的天籁之音，正如他的有一件美好的事情将要发生。他的歌声如笔墨勾勒美好的轮廓，他的天籁之声宛若是承载了世间所有的美好，就这样坠了声迷的听觉，醉了声迷的耳朵。情是何物好听，无所畏惧好听，欢颜好听，望好听，我江湖好听，天涯尽处好听，茫茫星河好听，好听的歌数都数不过来了。声迷说的真好，深深的天籁之音好听到爆，高端大气上档次，满满感动，满满欣喜。深深苦尽甘来，前途璀璨，米米和深深同在。还有声迷说，深在哪里米就在哪里，周深真的是声迷的白月光啊，干净的男孩子太美好了。这位声迷说的真棒，我踏着歌声而来，只为周深。周深一开年就已经给声迷们带来了太多惊喜，这样的宝藏男孩值得拥有，这样的天籁之音值得征服更多声迷的耳朵，多好呀。踏歌而来，暖阳之下，周深的天籁之音很精彩，声迷的耳朵在春天里边支棱起来了。有人说喜欢周深的呢，也是内心住着温暖和善良的人。没错，了解周深的一位铁粉声迷说，深深的歌声啊，深邃而又空灵，华丽晶莹，袖口一吐便是一片人间春色。不愧是铁粉呢，周深优秀，铁粉也有才。春天里面呢，周深的天籁之音征服了声迷的耳朵，而这位铁粉的话瞬间就打开了声迷的视觉。听着周深春天里的歌声，声迷的目光里呢也是多了一片人间春色，美美的。周深时时刻刻热爱歌唱，敬畏舞台，心怀感恩，敬业勤奋，他的歌声太美了，绝美的音色，纯净的微笑，他像是可爱的小天使，温暖着人间，深情动人的歌声给人带来好心情，让人觉得治愈、温暖、舒服，也带来满满的正能量。有位妈妈粉说的真好，说看到他这么受欢迎我就放心了，他曾经受到过的嘲讽，饱受了委屈，如今这位宝藏男孩的春天也到来了，就连央爸爸为了他最喜爱的仔也特意换了自动升降的立麦，这么贴心的照顾比拿奖还要开心吧。这位妈妈粉还说，深深迷迷，相亲相爱一家人，喜欢周深的每一首歌，拥抱周深的每一步成功，陶醉周深的每一句赞扬，为周深骄傲，为自己加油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